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大叔，今天给大家带来街机平台的休闲益智游戏《龙凤神偷》。这里是初代，还有 MD 的版本。主线剧情呢，就是要追捕这两个越狱犯。游戏呢，就是要玩这些小游戏，大概有这么10几种吧。现在选择的呢是找到画面当中快速闪动的这个数字啊。顺序呢不用在意啊，比如说我看见的是1679，你点这个1976也可以。当年玩这款游戏的时候，一般都会围好几个小伙伴，在一些关卡的时候呢，人多是有优势的。也就是说，一旦你投币了这个游戏，你会多出好几个军师啊。第二关我选择了这个小青蛙，尽量呢给大家演示所有的小游戏。这个青蛙呢，就是一次性把所有的砖块啊都翻过来，路径呢不能重复。好的，其实像这种类型的游戏呢，在后面大家应该也玩到了一些，比如说瓦里奥制造 GBA 平台的，还比如说呢泰格励志传的那些小游戏。好，这次是秒表啊，你要掐到4秒88到5秒之间，这个对我来说很简单了。差点打脸啊，差点掐到5秒钟以上呢就是输了。好的，大家注意上面那个狗头啊，狗嘴，这个是根据动物叫的顺序来进行重现的。这个游戏是我不太擅长的之一吧，因为到后面呢它会叫很多次啊，所以说需要很多人。比如说第一个人呢记前3个顺序，然后呢中间那个记4、5、6，再记7、8、9，你需要好几个人啊。我记得泰格励志传4还是5啊，应该是4代，学医术的那个小游戏和这个就类似。好的，咱们抓住了这个小的，但是呢大的跑掉了。每过一个大关啊，就会进入这个奖励关，咱们要收集空中的钱袋，好像不都收集了呢也是有血量可以拿的，因为你每失误一次就会掉一滴血的，所以血量呢是非常珍贵的资源啊。第一关这个比较简单，都拿到了 perfect， 这样奖励1滴血，不全拿的话也会奖的。第2大关，那第2大关呢他领了2个小弟啊，然后第3大关呢就是3个，第4大关是4个，所以说应该是玩40个小游戏。好，这里是抓拍，这个也是我不太擅长的呀，稍稍有一点早了，但是呢也算是过了。好，这个就是正好的。小游戏呢有大概10几种，那大部分呢我是比较擅长的，像拍照这个，还有动物头像，还有走迷宫，这是我不太擅长的，所以说如果有的话呢就尽量在关卡的早期选择它。第3大关和第4大关呢选它就比较难了。哦，这里是拼装机器人，这个游戏还可以吧，我说不上多擅长，但是呢这个也不太难，因为它的组件啊就那么几种，头呢有4、5种，然后身子也是，手和腿也一样，所以说这个还算是比较好找吧。唯一的问题呢就是越到后面的关卡，你的时间呢就越短。游戏的流程啊还是比较长的，通关大概要40分钟到1个小时吧，这样的话我可能会分2期啊给大家录制。像这种游戏真的非常适合很多人玩啊，大家在一起。另外还有一个大家一起玩的神作啊，就是大家来找茬。
那其实当年我在街机厅啊，最开始玩到的是2代，后来呢，在世嘉 MD 平台玩到的1代。拼图啊，拼图这个也是非常简单的了，一共是6张图。这个车头车尾记住啊，往上一拼就差不多了。时间呢也比较充裕，像这种关卡都是送分的呀。我玩的这个系列呢是龙凤神偷哥俩好系列，这个是初代，还有一个哥俩好2代，另外呢还有一个龙凤神偷的初代。又是这个车，在前2关不太可能遇到非常复杂的图形，比较复杂的我记得有一张企鹅的，还有一个金字塔的壁画，但壁画那个呢左右是固定的。好，我来捡一个心啊，这个心的话呢，你需要捡3个，选3个关卡你才能捡1条命啊，才能加1滴血吧。这里是迷宫，迷宫就一边走一边看吧。地图刚开始绘制的时候，你大概就可以看出一些了啊。这个还比较简单，后边难的呢时间也短，所以说迷宫啊，越到后面你就不要选了，非常难。但是选这种可以回血的关卡呢，你需要选3回才加1滴血，而且呢，这个内容啊是随机的，不确定啊。这个鸡是最好的啊。有鸡呢，咱们就选鸡，因为它就是考验手速。然后呢，我现在有一个连发按键啊，这几乎可以说是作弊了。其实连发键啊，在这个游戏里边就是作弊啊，完全就是送分。我们选一个老虎机，这个呢就是咱们选择上面的图形啊。看看下面这个图形阵里边有没有上面这个图形，这个也很好选啊。关键的问题就是时间，咱们选一个樱桃、蓝莓、西瓜，好在这儿。这个你只需要确定2个图案就可以了啊。它的方向呢，可以上下左右都可以。这个也是比较简单的啊。好，来了一个根据下方的描述啊找图案的黄色的小圆形。那咱们现在图标默认停到的这个就是，然后是黄色的2个波浪。再看啊，在星星的上方三角形，紫色的三角形在星星的上方。然后是星星上方3个波浪，然后是紫色的在星星上方大的形状。哎，哦，这里我选错了啊，选错了。波浪啊是不分大小的，这个圆形啊、三角形啊，还有星星，它才是分大小的。这个我选错了，我掉了1滴血啊。本来呢这个小游戏我是比较擅长的，但是太多年不玩了，有很多细节呢就忘记了。比如说波浪不分大小。好，这里是移动宝石啊，大家注意左边，把绿色的宝石移到这个红色的方块里边去，移绿的啊。当然了，可能我现在这个不是最优解啊，可能用了非常多的步数，但是这个大家就不要苛求了，时间有限。另外呢，也好多年不玩这个游戏了，能把砖块挪进去，咱们就算赢了啊。好的，第2大关过了。有很多高手啊，他是顶到前面的，我应该是没吃到所有的气球啊，被炮弹击中了。击中之后，你的飞机呢会在空中停滞那么几秒，不受控制了啊。我这是落下了1个还是2个呀？
但是也加血了。第3大关哦，第3大关这个好啊，可以看见 BOSS 呢带了3个小兵，忍者这个。忍者这个我现在选啊，方法呢，过关的方法就是选黄色忍者最后出现的位置，这对你视觉停留考验是比较高的，不要眨眼，不要眨眼啊。但是像这个小游戏啊，对我来说还是比较简单的啊，毕竟当年玩泰格那些小游戏啊练出来了。因为泰格这款游戏呢，你的数值越低，那么你玩小游戏的时候，速度呢是越高的，难度就越高。那有很多小伙伴啊，选择去玩什么61居士啊，就是人物的数值都是1，那样的话，每修炼一个技能，这个难度的都是相当高的，比这个难度高多了。好，下方有一个计算方块。像右边那个拍照啊，我就不选了，那个小游戏啊我不擅长啊。这个计算方块原理其实非常简单啊，大家看这个菱形减掉那2个三角形是什么？在前中期遇到这个是比较简单的，你只需要经历1次计算啊，就是线性的1次计算。但是到游戏的后期是比较难的，因为图形呢有重合，你需要反推进行2次计算啊，那是比较难的。现在还比较简单啊，这个看一眼就知道是什么了。三角形减这个加那个。其实呢，你可以把这个图形啊分成4个部分来看。哦，这里加法和减法都比较好算啊，幸亏呢这玩意儿没有乘除啊。好的，顺利过关啊！也是有技巧啊，就是看成4个部分。迷宫啊，我是不走了啊。这里也是重现这个数字啊。这个数字呢，一般你能看出2个数啊，就差不多了。这个难度倒不高。6780，这个看一下，也有0，也有7，也有8，也有2，不用看顺序啊，就是有这4个数字就可以。唯一注意的就是时间，因为越到后面的关卡，你就越没有时间来确定了。鸡，有鸡选鸡啊，有鸡就选鸡。这个鸡咱们是有连打的啊，有连发键的，所以说有鸡就玩鸡。这个关卡用了1半的时间，时间真的比较紧啊。打飞了，我的天啊，你这浪费了吧？是不是浪费了？怎么想的？拼图啊，拼图比较简单吧？来拼图，看一下这次能不能碰见新的图形啊？哦，有一个恐龙化石，但这个化石呢，右边啊是比较简单的，先把右边搞上。猫，左边是一只大猫，咱们先把左边拼上啊。哦，这次遇到的都是新的图片啊。左边这只鱼比较简单，玩长了呢都有技巧啊。这张图是非常好拼的，应该是2个健美的运动员。哦，又是这个车。那你通关之后啊，会有你玩的小游戏的统计的。统计的时候你就看出来了，你适合玩哪个游戏，哪个游戏你擅长。玩这个游戏的时候呢，
真的能看出不同的小伙伴他天赋不一样。那有的小伙伴呢，他就擅长那种我不擅长的，你比如说抓拍那个，他很擅长。有记忆力好的呢，记动物头像那里啊，他根本不需要别人帮忙，你哪管你是6个、9个甚至以上，他都能记下来啊，非常厉害，简直就是复读机，过目不忘啊。你像我擅长的呢，就比较多，但是呢，也有那么3、4个左右小游戏我不太擅长，这样大家就可以互补了。但是我自己呢，如果扬长避短的话，也是通关没什么大的障碍的啊。这个不用选了，能够看出来有个6，有个5，有个0，有个8。我还愣了半天才选的这个，因为停到这儿了。找图形，这也是我擅长的小游戏啊。趁着这里啊，先看黄色的大三角形。第一个最简单了，咱们可以趁着描述的时候啊，关卡描述的时候就找。2个波浪，三角形下边的一个波浪，一个波浪呢就这么几个，所以说很好找。星星下方的一个波浪，这个波浪大家要注意啊，有的时候那个单词啊，日文那个词咱们不认识，它实际上表示的是横置，向下的箭头。好的，过关。方块，计算方块，左边一个三角，这个都能看出来吧？它减它加它，等于3/4个正方形。加它减去这个那就剩一个了。4个图形呢，就剩一个了。看这个，这个有难度啊，这个有难度，但是你也能够看出来，就剩右下角的一个小图形了。加它再加一个这个，那肯定啊是左边这个三角形了。因为右边的结果呢，它是4个图形啊，然后呢，问号那里肯定是2个。这里咱们选择哪个？这个忍不要选啊！我的天啊，我想选择那个心，结果选了一个迷宫。这个迷宫啊，有可能要翻车呀。这边啊，这边。刚才走了几步回头路啊，这个不好了，因为时间呢到这个阶段就比较极限了啊。这时间不知道够不够用了呀，我的天！哎，感觉方向有点卡顿啊。路我是看见了，不知道时间够不够啊？3秒，我的天，2秒啊，最后1秒走出来了。哇，这关好险啊，这关好险！但是之前咱们也掉过血了。鸡，有鸡选鸡啊。那咱们本期时间差不多吧。玩完这个鸡的关卡，咱们本期就先到这儿啊。感谢大家收看，下半期呢咱们明天见。